这是一片会骗人的森林，背上长满草莓，以人为食的耍剑草玫瑰，只要踩到就会喷出毒气的地雷菇，会撒出使人昏迷临粉的催眠碟，还有会模仿人类说话，再将人类引到陷阱的虎人鸭。这里处处充满了危险。总而言之，只要被骗就会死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遍体鳞伤的男人拖着一个长得类似教官的猴子出现。这是栖息在这片森林的人面猿，以新鲜人肉为食，但是他们手脚细长，力量薄弱，所以会伪装成人类的模样，用语言将人类骗到这里，再与其他生物联手吃掉人类。そいつはハンター試験に集まった受験生を一網打尽にする気だぞ。試験官じゃない。众人想到教官那非人类的脚程，考生们有些动摇。突然，几张扑克飞来，男人应声倒地，立即被飞来的大鸟分食。而另一边的教官却轻松地接下了这几张扑克牌。試験官というのは審査委員会から依頼されたハンターが無償で任務に就くもの。あの程度の攻撃を防げないわけないからね。不愧是西索，能想出这样的办法来分辨真假考官。谁能接下他的攻击，谁就是真正的考官。